入冬最强寒流报道，民众抢着泡温泉暖身，但离开时就怕急性心肌梗塞发生。网络疯传心肌梗塞可以用咳嗽 CPR 救治，提到开始感到昏厥时，大概只有10秒钟的时间，要先深吸一口气，不停用力的咳，就像把胸腔深处的痰咳出来，间隔大约2秒钟就要循环做一次。遭医师驳斥，若跟着这样做，恐怕更要命。心肌梗塞当下的那一刹那，病人有可能会有失去生命征象，或例如他猝倒、尖叫，他有没有意识，然后另外 call for help 就是赶快找别人帮忙，或是赶快打119。研究指出，第一次心肌梗塞发生及猝死的男性占了62%，女性46%，且发作前几乎没有症状。民众面对黄金时刻，最关键的3招，应该是花3秒钟随逆一个最靠近你的人，并大喊帮忙叫救护车，然后就地躺下，才能保命。心肌梗塞或心血管事件的病人，应该要让他休息，保持绝对的安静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资料更显示，冬季心肌梗塞好发率增加2倍，死亡率上升30%，严重一天高达71人丧命。若长时间泡在热水中，血管快速扩张，更容易加重姿态性低血压发生。一般的看法就是说，泡温泉有时候老人家呢会在温泉浴场会有昏倒的现象，尤其在温度变化的池子当中呢，可能更危险。我们在于进热水温泉之下呢，我们要很小心，动作慢。是最重要的不二法门。有3高肥胖的民众最好避免温差大且泡汤15分钟就该慢慢离池，并做好保暖才是上上之策。记者卢宏平台北采访报道。